主料羊肉1000克，辅料鸡蛋2个，面粉孜然粉2大勺，盐2大勺，洋葱1个，辣椒粉1大勺。制作时间2小时以上。孜然粉、辣椒粉加入1个鸡蛋混合均匀，洋葱切丁和面粉都的如鸡蛋糊中，去腌肉用的锅盆为碗，放入羊肉，倒入调料，抓匀腌制过夜，把羊肉表面的洋葱抖落，铺在烤架上，烤箱预热200°C， 烤至10分钟，关闭加热，用余温烘熟羊肉。烹饪技巧，根据羊肉块大小调整烘烤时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